欣怡老师。好，首先我们先将我们双手在你眼前拉开来，这时候呢，我们往前走。1、2的时候，双手在前面，在上面，都是手背。好，2、3 的时候，右脚出去，右手往上面跟中间甩两下。3，这时候屁股重心在右边。4的时候，4，双手再往左边，屁股同时也是往左边。所以4拍接起来是1、2、3、4。5、6的时候呢，双手做一个抱胸的动作。这时候我们做一个胸转，胸转的时候做一个逆时钟，胸部做右前左缩，逆时钟2圈。5、6 ，7的时候做一个叉开，叉开，好，所以5、6 7 8的时候呢，甩手甩2下，上下。好，所以8拍接起来就是1、2、3、4、5、6、7、8。再来踢你的左脚，踢出来，双手从下面一起带上来。1、2，双手是掌心朝前面。双手打开。3、4，双手的握拳，重心弓箭步在右边，然后双手是搓爪子，爪子从下面带上来。5、6、7、8时将你的右脚并起来。7、8，再带一个胸转，胸转逆时钟，一样做右前左缩。7、8，好，所以第二个8拍，接下来就是1、2、3、4、5、6、7、8。再来，双手抓着，身体往下面蹲。蹲的时候，我们先出右脚在前面打叉。1、2的时候，左脚后退，再来右脚退，再来左脚并起来。好，所以我们做1、2、3、4。完了之后，右手先放在你的左边腰际，然后左手放右边上面。好，这时候我们身体跟着摇，身体摇右边、左边。在摸胸的时候，双手在前面打叉叉。所以5、6 7的时候呢，一样做一个叉开，甩手一样上下，跟前面一样。所以5、6、7、8，一样做一个踢脚。1、2，双手在前面，打开。3、4、5、6，过来。7、8时候我们这边要改动作，变成右手左手像老虎的爪子一样。7、8。就完成这个4个8的动作了。好，我们4个8把它接起来，就是1、2、3、4、5、6、7、8、2、3、4、5、6、7、8、3、2、3、4、5、6、7、8、4、2、3、4、5、6、7、8，动作比较复杂，练熟之后我们再配上音乐哦。
Rihanna, I know it's been a while, but I really need your help this year. Let me make this clear. See, I really love him, and it's been kinda tough, cause he's only in town for the holidays. Tomorrow he's flying away, away from me. I don't need another gift, I just have one wish this year. Can you just make it snow in California? I'll even settle for rain. Don't want him to go tomorrow morning. Give me something to make